截止到现今，俄乌战争已经持续了7个多月。近期呢，乌军更是连续收复众多失地。但是随着9月21号普京发动部分动员，乌军在未来一定会受到俄军的再一次反击。对于未来的担忧，让乌克兰再次呼吁美国援助军事武器。而这之中呢，有几款武器是乌军做梦也想得到的。那么都是美军的哪几款武器？美国为何至今都未将其援助乌克兰呢？别急，跟着大兵一起来看一下。自从俄乌战争爆发以来，乌克兰就多次向美国和北约提出了援助战斗机的要求，而北约内部呢，则因为立场问题始终无法统一，导致乌军的反击计划存在一个严重的掣肘因素。在此期间，一方面呢，乌军空中力量所剩不多；另一方面呢，乌军在没有空中力量配合的情况下，极大减缓了反攻计划的进度。所以 F-16作为战斗机中的翘楚，自然是乌军最想得到的。不过，美国目前一直不肯松口。据乌克兰表示，内部已经开始与工程专家磋商，未来将会在国内某些机场安排新装备，以此来作为接收美国 F-16战机的准备。既然乌克兰都这么说了，那么美国的 F-16又在哪里呢？作为美空军的主力战机之一 ，F-16呢，在与俄战机的交手中可以说是从无败绩。在该机服役的40多年中，只被法国的幻影2000击落过1架。而在与苏俄战机的作战历史中，无论是苏24还是米格25，都是他的手下败将。服役期间共击落过61架苏俄战机。而一旦乌军获得了 F-16战机，原本就频频被击落的俄空军必然会再多几架被击落的战机。不过，虽然 F-16战机极为强大，但是如何短期内训练乌军飞行员，那却是一个问题，不然很难发挥出该战机的全部实力。至于美国同意援助，其 F-16从何而来？大兵猜测大概率会是从飞机坟场中，或者是美空军现役机队里面来抽调。目前，乌军除了想要大量的火箭炮和远程火炮外，还需要大量的主战坦克配合自家步兵占领城镇。不然呢，只靠炮击是没有办法达成反击目的的。而现今可以向乌克兰援助大量坦克的国家，基本是只有美国了，即 M1A2 主战坦克。相信大家对于这款坦克呢都不再陌生，它的性能大兵也就不再为各位介绍了。美陆军目前拥有约6000多辆各型的 M1坦克，其中包含了390辆新型的 M1A2 SEPV3 型，650辆 M1A1 SA 型，以及1605辆的 M1A2 SEPV2 型，这些都是现役的数量。另外还有高达3450辆的 M1A1A2 处于封存状态。如果乌军想要对俄军发起全面反攻，库存的这3000多辆的 M1A1A2 就是最大的指望。但是这么庞大的 M1A1A2 库存真的能援助给乌克兰吗？大家首先要知道该坦克的重量达到了60多吨。虽然坦克自身的机动性很不错，但是如何从美国将其运往乌克兰却是一个大问题，基本只能采用运输机或者是货轮运输。而美军的一架 C-17一趟只能运送1辆，就算是最大的 C5 银河，单次呢也只能运送2辆。至于乌军反攻需要的数量，大家可以参考之前的海湾战争，美军是共计投入了1800多辆坦克，换算下来，乌军反攻大概需要500辆左右。这么庞大的运输量，就算是美军短期内呢也是承受不了的。如果仅仅依靠着轮船来运输的话，以美国军事海运司令部目前的运力，至少需要数月时间才能完成。乌军肯定是等不了那么长时间的。另外 M1 主战坦克的价格也不便宜，虽然库存的那些要稍微便宜些，但是加上翻新以及运输费用后，一辆售价400-500万美元那是不成问题的。再加上乌军一直使用的都是苏制坦克，肯定需要大量的时间来熟悉新装备，而且乌军还需要为该坦克重新建立完全独立的补给链，例如燃料、弹药、备件、装甲回收车等等。这个人力、物力和财力的投入，那不是目前的乌克兰所能承受的。根据美国《纽约时报》9月17号的报道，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正在向美国诉求，想要美国向乌军援助陆军战术导弹系统。该导弹射程可以达300公里，能够与乌军使用的 M142海马斯配套使用。一旦乌军装备这种导弹，可以打击的俄军目标就更为广泛了，甚至能打击一些俄军重要的基础设施，例如克里米亚、克赤大桥等等。从军事方面来说呢，乌军在获得该导弹之后，被俄军控制的克里米亚地区就会首当其冲暴露在乌军火箭炮的打击范围之内，或者是打击俄军控制的居民区，而这则会让俄罗斯政府的威信被民众怀疑。那么为了报复乌军，俄军呢肯定会采取一系列的强硬的军事措施。
在使用射程为70公里的普通火箭弹，已经给俄军带来了不小的麻烦。虽然俄军使用自家的防卫导弹试图拦截乌军发射的海马斯，但是由于需要拦截的数量太多，已经让俄军疲于应付。理论上讲呢，射程达300公里的战术导弹，在美国和北约卫星的导航以及众多的军事情报帮助之下呢，能够对俄军重要军事目标进行精准清除，比如指挥所、弹药库等等。作用呢，远不是70公里可以比的。该系统是爱国者 PAC-2 导弹、爱国者 PAC-3 导弹等系统的统称，属于美国陆军第3代中远程中高空防空导弹系统，也是美国战区导弹防御系统第一层点防御系统的组成部分。其主体爱国者导弹发展到现今呢，有着 MIM-104A、B、C、D、E、F 以及 MSE 导弹分段增程型等多种型号。该系统配备了一台 AN-MPQ-53 雷达，是一款单脉冲体制多功能相控阵雷达。其相控阵天线主要由8个天线组成，一个呢用于目标搜索跟踪和拦截弹跟踪制导功能的主阵，5个用于电子对抗功能的副伴对消天线子阵，一个用于 TVM 功能的子阵，一个用于敌我识别功能的天线子阵工作在 L 波的。此外呢，该雷达能同时监视约100个目标，并引导8枚导弹攻击3到5个目标，能够独立完成早期防空系统需求几部雷达才能完成的对目标搜索、识别、跟踪、拦截的任务。其 PAC-3 第3阶段升级中，相控阵雷达采用了双型波管，取代了原本的单型波管和正交场放大器。升级后，该雷达被重新命名为 AN-MPQ-65，它的平均功率较旧型增大了1倍。配合雷达的软件升级使用系统，能够使从诱饵或者碎片中区分小型目标，并拥有一定的反隐形目标能力。在2003年的伊拉克战争中，美国爱国者导弹部队成功地拦截了伊拉克军队向联军和科威特发射的24枚导弹中的9枚。根据报道，由于还不清楚俄乌战争还会持续多长时间，美国防部一直在讨论是否要向乌克兰援助爱国者防空导弹。一旦乌军拥有该导弹，将会拥有远超俄军的防空优势。其实该导弹呢，乌克兰已经在挪威那里获得了。就在9月11号，挪威国防部长向外宣布，已经确定向乌克兰援助160枚 AGM-114地狱火导弹以及配套的发射装置。与此同时，首批乌军接装人员已经在挪威完成了训练。虽然地狱火导弹绝大多数情况下都是作为阿帕奇直升机和死神无人机的对地攻击弹药，但实际上它还是有着陆地发射版本的。挪威装备的3脚架发射的陆地版本，相较于空射版，显然更适合乌军的使用条件。陆射版地狱火的地面发射装置也极为简单，能够拆分为3脚支撑架和可俯仰的导轨发射架2个部分，正好方便乌军步兵徒步携带。在战场的组装也很简单，不需要借助额外工具，2名步兵只需要3分钟就能完成组装和展开，非常适合乌军步兵小组使用。在适配性方面呢，它的发射架能够直接发射地狱火各个子型号，并不需要做特殊的改装。不过，因为地狱火除了使用毫米波制导的 AGM-114L 外，其他子型号都是使用激光半主动制导，所以在使用地面发射的地狱火时呢，需要单独配备一部激光照射机来配合使用。此外，在射程方面，陆射版的地狱火和空射版的射程差不多，极限射程呢都是8公里。相较于普通的反坦克导弹的射程要远，而地狱火的战斗部要比反坦克导弹的战斗部要重，所以它的杀伤威力也更大。不过，乌军在收到陆射版地狱火导弹后，在用法上与挪威可能会有所不同。例如呢，有可能会将发射架直接是安装在皮卡上使用，这样要比步兵直接携带轻松很多。再加上乌克兰大多是大平原地形，所以车辆基本哪里都可以去。另外，在激光照射的方式上，乌军也可能会采用无人机照射，这样能比地面照射更靠近目标，从而方便发挥地狱火导弹的最大射程。辉鹰无人机是由捕食者改进而来的，机身全长8米，翼展17米，属于一款中空长航时无人机，能够以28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不间断地飞行约30小时，比之土耳其的 TB2 要强得多。再结合远程火箭发射器，将会成为对俄军重型火炮的致命威胁。此外，辉鹰作为一款中程作战无人机，它的航程呢可以达400公里，比 TB2 的150公里是远得多。这对于乌军来说是极为重要的。
TB2 的150公里，也就意味着它必须靠近前方进行维修、发射和控制。如果乌军基地在战线后75公里左右，那么 TB2 呢就只能打击俄军防线后75公里，而灰鹰则能后部署在更远的地方，并且覆盖俄军防线的纵深地带，可以攻击俄军境内或者是海上的远处目标。另外，在武器载荷方面呢，灰鹰能够挂载4枚 AGM-114地狱火或者4枚 GBU-44精确打击炸弹，这2种弹药都是美军无人机的标准武器。一旦乌军收到灰鹰无人机，就能够与 M142海马斯形成一个集成系统，直接由强大的火控系统连接。期间，由灰鹰探测远在俄军后方的补给车队和火炮阵地，传输目标数据或者照亮目标，然后召集海马斯对其进行火力打击。通过这种方式呢，灰鹰能获得比自己单独作战所带来的更大战果。通过海马斯炮连，灰鹰能直接打击24辆坦克或者火炮。其实这个原因大家都知道，那就是俄罗斯的反应。一旦美国真的向乌克兰援助上述这些武器，必然会引起俄罗斯意想不到的反应。从上述俄罗斯对于陆军战术导弹的态度就能看出来。至于 F-16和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它们可是比陆军战术导弹更具杀伤力的。一旦美国真的这么做了，俄罗斯的反应根本无法想象。而除了担心俄罗斯的反应之外呢，还有一些细节是需要美军去考虑的，比如 F-16的供货问题。之前美国政治新闻网就曾经提到 F-16有一个优先次序问题，目前许多北约盟国都在排着队采购或者等待美国的 F-16战机交货。而在俄乌战争期间，一些东欧国家也借此机会将国内的苏制战机几乎全都援助给了乌克兰，其代价就是美国必须向他们售卖 F-16。而除了买家过多之外呢，近几年来，由于美国国内的供应链危机，原本要交付斯洛伐克的16架 F-16，就因为供应链问题被迫推迟了1年，在此基础上很难再提供给乌克兰。此外呢，乌军的飞行员并不熟悉美式战机，就算将 F-16供给乌军，飞行员何时能上手还是一个问题。此外，就是担心自家技术泄露。大兵以 MQ-1C 灰鹰无人机为例，这次美媒虽然透露出美国计划为乌克兰提供灰鹰无人机，但是截止到现在，经历了数个月的讨论，依然没有讨论出任何结果。原因很简单，美国担心自己的灰鹰无人机在战场上一旦被俄军击落，甚至是俘获，灰鹰的先进技术很有可能被俄罗斯所截获，这对于美军来说是不能接受的。总结来说，美国是否会向乌克兰提供这些先进武器，依然呢在讨论当中，因为涉及的方面太多了。不过，既然这些武器已经进入了讨论环节，也就意味着这些武器仍有援助的可能。